欢迎您去锁定《Hello 台湾》，我是张嘉如，淑玲早安，嘉如早安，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早安。淑玲，我发现昨天中午我走出公司就已经天黑黑了耶。其实呢，中午吃个饭啊，要回公司路上就开始呢滴了几滴雨了，对对对，然后呢，挂听哦哦不太对劲，对不对？哇，赶快呢，哎，是下班时间到，赶快说一说，哦，奔回家。哎，回到家是还没下，但是呢，你知道吗？回到家没多久又开始冰冰冰冰，哇！我新店那边下好大哦，而且你猜就差点要淹水哦。我跟你讲，这一次小淹，小淹因为呢想说，哇，雨下下来又很大，赶快呢去把那个窗户关起来，可是已经有一点来不及，哦，还是泼了一些水进来了。啊、那小淹呐、啊，灾情不算很大哦，不像上次，哇，真的个都淹。对，没错，昨天雨还是下这么明显哦，很明显哇！昨天呢，事实上啊，你看啊，这冰冰冰，尤其北部土城那边破百哎，哇，土城下了103啊！而且昨天呢，最大时雨量在中和啊，哦，4:40那个时候呢，哇，你知道最大时雨量68毫米哎，哇，时雨量68，对呀，也快接近暴雨等级了。昨天呢，几乎啊，这个山区下的哦是比较明显，雨是比较大，不管是北部也好，中部也好，甚至南部哦，那当然了，平地也都有下。那今天开始啊，哎，这个午后雷阵雨范围就要逐渐缩小喽。嗯，要越来越热了。没错，这天气哈，就是呢，一天比一天更晴朗，再来一天比一天更热，午后雷阵雨的范围一天比一天缩小。哎，一直到礼拜天啦、啊，嗯，哦，所以大家呢要心理准备，对 对, 对。但这样的天气好像对于整理家园比较方便哦。对，这当然了，就是说呢，不下雨，对于整理家园，当然速度上就会呢进行的比较快。可是呢，温度一高啊，哎，其实你看啊，我们这个礼拜今天，你看我们每天都在提醒，昨天礼拜二嘛，昨天礼拜三，对对对，昨天礼拜三，你看福利都过到啊，昨天礼拜三，今天礼拜四，每天都在。提醒就是环境卫生问题啊。那今天呢，我们之前都有共鸣啊。对对。今天我们在文字化做一张图表来告诉大家，哎，真的还是要多注意啊。来来来，那我们就赶紧呢，先来看看喽，要注意些什么呢？事实上啊，你知道啊，这一次呢，哎，这凯米台风啊，就让很多地方啊，哎，都淹水，而且呢，这个水是淹得很高了。已经多久？为什么淑丽要不断的提醒？主要是因为已经十几年没这样。要淹过水了，那么而且这次淹水的时间其实也都还蛮长的，所以呢，事实上环境问题啊，环境的卫生问题堪忧哦，所以呢，我们赶紧来看看第一个呢有哪些要注意的，一个饮用水啊，尤其呢像是中南部地区啊，我们都会建议这一段时间，像这个礼拜尽量饮用啊这种瓶装水。其实呢，站在环保的角度上来说，我们是尽量不鼓励喝瓶装水，可是呢。这个是一个例外啊，因为呢，这个灾情过后，水淹过后，事实上呢，这尤其啊，这个一个礼拜之内，其实呢，饮用水的品质哦，尤其啊，像是呢，自来水的品质，其实都不会太好，所以都会建议尽量啊，是用瓶装水。那如果你真的要喝自来水，我们呢，也都要彻底啊，建议一定要彻底的煮沸，尤其像是淹水过后，这个蓄水池啊，最好啊，也好好的哈、哦。趁这一次给他哦大清扫一下，好好的整理一下，清扫一下哦。那另外，如果说那个水质还是觉得很怪的话，就要赶紧通报了。厨具方面呢，也都哈要用热水啊先煮过一遍，而且呢，这水中最好啊也要加上漂白剂哦。另外，防疫的问题，最近事实上啊，其实呢，在台风之前，其实啊我们也知道，哎，这流感的啦，还有呢这个哎疫情啊病毒的，其实就已经啊很多哦，啊现在呢，在这个水灾过后，像这种啊病毒细菌就又更多了，所以啊疫情的部分还是呢要勤洗手，一定要注意哦。那另外食品的卫生问题来说的话，当然了，这个已经泡过水本来就已经都要处理，都要丢掉了。那么呢，像是冷冻的、啊、这些，因为这个没有电哦，所以这些啊冰在冰箱的食品泡过水的，其实建议都赶快处理，赶快呢丢掉，不要哈、哦、舍不得，还要吃，一定哦，哎，这都会中毒的，不是开玩笑的哦。环境的问题其实呢，不是只用水哦，
最好啊，这水还要加上漂白水100倍来稀释，来整理家园。当然喽，在清扫的时候，我们昨天也有提到，都要戴手套。另外，身体如果有不适的状况，就赶紧啊去看医生了。假如而且我们刚刚也有聊，其实这个礼拜虽然没有下雨，但要到山区也要注意了哈。没错，因为啊，你看到，其实呢，哎，我们说接下来是这个副热带高压接手，高压接手的这个天气形态，典型的夏季天气形态。不过呢，这个礼拜来说，山区还是会有对流发展。以现在来说的话呢，我们中层跟高层呢都照进来了，底层还是在边缘，所以呢，这午后雷阵雨还是没有办法完全抑制嘛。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哎，接下来的天气啊，就是呢，可能上半天给桃恰阳阳烈日当头，艳阳高照，到了下半天呐，山区的部分就容易冰冰冰冰。那所以山区也是脆弱啊，对不对？哦，你看啊，这个这么多的这个降雨哦下来，这山区已经很脆弱，一个午后雷阵雨很有可能就会有落石啊、坍塌。那么溪水，我们要哎，这个礼拜也是不建议啊，到这个去溪边戏水，一来呢，这个水的品质，而且水流湍急，溪水也很湍急，再来一个午后雷阵雨，那真的很危险，这个溪水就很容易暴涨哦，这种情况啊，不是开玩笑的，对，所以呢，要玩哦，就再忍忍。虽然这个礼拜天气每天很晴朗，可是呢，还是山区比较容易会下大雷雨，还是多小心啊，多注意啊。我是很苦口婆心的，大家好，苏弟我也大家爱听啊，对啊，不然还是用眼睛看的好。今天要带我们去兰屿了哦，对了，我们还是放松一下，对对对，这个有没有在台风之前啊，我们不是说吗，哎，我们美好世界和平又转播跑去兰屿，对啊，我还记得，还有这个哦，拼板桌，这个下水典礼啊，哎，相隔10年，所以说典礼很盛大，对不对？哎，我们说啊，这个找有空的时间我们再来看看，来来来，我们现在就带大家再去兰屿看看兰屿，哇，达悟族人的热情啊，这个呢暌违了10年哦，那兰屿啊，哎，造了一艘10人的拼板舟，哦，这不得了哎，光是这一艘船哦，这算是比较大型的，这一艘船就花了2年，通常大型的拼板舟哈都要花2到3年，所以呢，对于兰屿，对于达悟族人来说啊，这下水典礼是非常盛大，而且非常神圣的，尤其呢，在这一艘船哦打造的过程当中啊，很多达悟族人年轻人都要回来学习哦，怎么样啊来打造这个他们的生命之舟啊，所以对于这个兰屿，对达悟族人来说，要建造一个拼板舟，哇，这个呢是非常非常盛大神圣的事情。那么这下水典礼啊，就在7月12号那一天哦，我们美好世界几乎有1半以上的好朋友几乎都去了。那呢，我觉得啊，上次我们看的是兰屿的风光，这一次呢，我们就要来看看，哇，这个下水典礼哦，有没有？是不是很盛大、很神圣，而且很热情、很有劲，对不对？今天非常谢谢来自于云林的张淑如啊，哎，他也去了，而且他也用他的热情啊，拍摄下这个下水典礼，而且呢，哇，这个投稿啊，淑丽有感受到，他非常用心的在拍这一次的下水典礼，所以呢，今天也播出来，再让大家感受一下这兰屿的热情了。叫嘉如，好，那想水天气状况就赶快把时间交给淑丽喽。好啦，那我们又是一天新的开始，哎，今天是个特别的日子，好吗？哎，什么日子呢？来，我们就赶快来看看啦。今天呢，几月几号呢？今天呢，8月1号，礼拜四，又是一个月新的开始，进入到8月份喽。哦，这边即时的影像来到二寮观日亭，好啦，风景美丽，我们就赶快来看看喽。哎，一大清早。啊，五收在的冷候，哎，哪些地方啊？就在呢，哎，这个西南部的沿海，最主要啊，我们说了吹西南风。不过呢，昨天呢，这个海陆风效应没有很明显，今天就明显起来了。所以呢，一大清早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在西南部地区啊，尤其台南跟高雄，哦，中午在冷候啊，累积雨量比较多的是在高雄，包括了鹿竹累积了35毫米，高雄的苓雅也有29毫米，而且现在拢是大雨，哎，哇，现在鹿竹这边还有32毫米的时雨量哦，
另外高雄的湖内也有八毫米，所以高雄的乡亲吼，今嘛尤其啊比较靠海的地方，拢是在落雨，台南嘛是在落雨，所以路况安全大家就要多注意多小心咯。那么呢温度又是如何，我们也透过目前温度啊带大家一块来掌握。您可以看到其实在本岛除了高雄的大雨后啊，其他地方其实很晴朗而且也很稳定的天气。上来说台北现在的温度26度，那么台中27度，高雄的雨现在是26度，东部的花莲出太阳27度，整个离岛地区来说的话呢，金门跟澎湖云有比较多，那么呢从马祖金门澎湖全部都是27度。那么看看现在挂靠的日头就知道哦，今天的紫外线还是很毒辣的。我们来看看今天呢花莲是危险等级，其他地方都是过量级，防晒小帮手，墨镜要伞帽子记得要戴哦。那么整体的天气变化从卫星云图我们就要来看了，在云图上面有没有哇好干净啊，因为呢高压的势力增强啊，所以今天来说台湾呢受到高压势力增强的影响，哇各地呢晴朗炎热，艳阳高照，烈日当空。不过呢今天午后雷阵雨在山区还是会冷干冰冰冰冰，我们就要来看看了。从雨区预报当中呢您就可以发现整个对流会从啊整个山区发展出来，那么呢除了山区之外，当然今天呢有受到高压的抑制，所以范围没有像前几天来的这么大，可是呢今天呢还是会有部分的平地被波及到。哪些地方呢？包括大台北地区的偏东侧还有偏南侧，今天还是有机会下到午后雷阵雨。那么另外就是呢嘉义台南的部分近山区的平地今天也会有午后雷阵雨的机会，所以呢还是提醒啊大家呢出门的时候伞还是大家的好朋友。那么地面天气图呢，我们还是提醒今天高压增强，所以沿海呢附近啊风还是比较大，尤其新竹以北东南部还有马祖都有强阵风，这样的天气就一直稳定晴朗，一直持续到礼拜天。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看看咯今天各地更详细的温度预测。首先呢北部地区啊今天的高温是来到了33到35度哦。那么今天大台北的东侧南侧还是要注意会有午后雷阵雨的。中部地区的话今天的高温则是33到34度。再往南走南台湾今天的高温则是32到34度之间。那么东半部地区今天近山区也是会有下午后雷阵雨的机会。至于呢今天的高温则是32到33度。离岛地区的话今天的高温则是30到32度呢。所以最后淑丽再次提醒大家注意咯，今天是8月1号，哇一个月新的开始，外出注意防晒，而且呢今天呢好天气很炎热的，所以外出就记得多多的补充水分。午后的一阵雨山区会下得比较明显，雨势比较大，所以呢如果到山区真的要提高警觉。时间交给嘉如了。